个大浪打来，造成礁筏翻覆。海巡人员迅速前往现场救援时，落海船员已自行游上岸。随后，请在旁清理作业的怪手联合将船扶正。不到一个月的时间，两起翻覆意外发生。台东大武渔港常年淤沙问题影响船只进出，有些渔民为了生计，只能到屏东旭海或其他渔港讨生活。像东北季风都是这样子，一定会堵住，就是为了生活，你在这边被绑住啊，关紧闭啦。我靠港西海差不多5-6艘，我们是专门在拽的，都有心理准备了。每年东北季风来临，大武渔港港嘴淤沙特别严重。台东县府今年过年后编列300万元的预算清淤，不过到目前也只有一般礁筏能勉强通行。过完年之后，我们新政府其实到目前已经一个月多一点的时间，已经花了超过300万在大武渔港的清疏。那但是目前为止，那船只进入的状况，大概都还是只能让那个船礁筏可以通过。台东县农业处表示，大武渔港淤沙问题属自然环境现象，很难用工程办法根治。而县政府每年已至少花2500万元清淤整治，会努力让出海捕鱼的渔民可以持续维持生计。原视新闻吴嘴台东大武采访报道。